是真傻还是装傻呀？爸妈最省的一个月才花了600块钱，你那个月从家里拿了6000-7000块钱，这些钱哪来的？从爸妈的牙缝里面省出来的，我说的再不好听一点，从明月头上刮下来的。我觉得很丢人，你觉得一点感觉都没有是吧？你还要不要脸？你怎么这么说我？怎么不要脸啊？有些事就让他过去，就忘了算了。你真不要脸！用实际行动来弥补吧。我跟你说中文，你听不懂是吧？我的意思是还钱。你就是仗着你爸妈对你偏心，你就理所当然的啃老是吧？谁啃老了？你是真傻还是装傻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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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爸妈最省的一个月才花了600块钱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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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些钱哪来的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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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那个月从家里拿了6000-7000块钱，这些钱哪来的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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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从明月头上挂下来的，从明月头上挂下来的，从明月头上挂下来的，从明月头上挂下来的。从爸妈的牙缝里面省出来的，我说的再不好听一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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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从明月头上挂下来的。我觉得很丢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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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觉得很丢人。你觉得一点感觉都没有是吧？我觉得很丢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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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觉得一点感觉都没有是吧？你还要不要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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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你怎么这么说我？怎么不要脸啊？你还要不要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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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你怎么这么说我？怎么不要脸啊？你真不要脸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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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些事就让他过去，就忘了算了。你真不要脸！
有些事儿就让他过去，就忘了算了。你真不要脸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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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用实际行动来弥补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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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用实际行动来弥补吧。我的意思是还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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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跟你说中文你听不懂是吧？我的意思是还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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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就是仗着你爸妈对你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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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就理所当然的啃老是吧？谁啃老了？你就是仗着你爸妈对你偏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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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就理所当然的啃老是吧？谁啃老了？你是真傻还是装傻呀？爸妈最省的一个月才花了600块钱，你那个月从家里拿了6000-7000块钱，这些钱哪来的？从爸妈的牙缝里面省出来的，我说的再不好听一点，从明月头上刮下来的。我觉得很丢人，你觉得一点感觉都没有是吧？你还要不要脸？你怎么这么说我？我怎么不要脸啊？有些事就让它过去，就忘了算了。你真不要脸。用实际行动来弥补吧。我跟你说中文你听不懂是吧？我的意思是还钱。你就是仗着你爸妈对你偏心，你就理所当然的啃老是吧？谁啃老了？